老师，你今天跨年有事吗？你提醒了我，要赶快打电话约人，不然跨年夜一个人过好孤单哦。忘了我是不是？你欠揍啊！我管你去跟金城武、刘德华还是布鲁斯一起跨年，都不关我的事。真是你高秉秉哦，他知道你在我家跨年，居然在吃我的醋。我现在跟高秉秉只是师生的关系。你该不会是说老师已经有女朋友了？如正清灵，台式东森联合献映。